你的意思是你老公把你的欧拉好吗改成了这样？改的还真挺好的，但是细节还不够，要不我再给你丰富一下？可以啊，媳妇儿，你看看你闺蜜，这才是真正懂车的。那是包满意的，老弟。 2,000 years later. 怎么样？这干啥呢？都在细节啊！上车。不错不错。哎，这是什么？火车汽笛是不是很有创意？那这个是什么？拉一下，大灯开关，复古又浪漫，拉两下。双闪，太有念，按下换挡拨片。新增的防盗系统，左边油门，右边刹车。现在你这车谁也开不走。那我怎么换挡呢？原来的油门呀，踩是降档，提是升档。那请问倒档在哪儿？给忘了。那为啥不用刹车当倒档呢？刹车改成雨刮器了。你故意的是不是？你自己的车怎么不这么改啊？我要改呀，但是你这么信任我，我当然先给你改啦。哎，老公，欧拉好猫不是电车吗？为什么会有发动机啊？哎，媳妇儿，这个是电机，电器也有那么大声音吗？那一定是电机坏了，我一会儿就开去修。那今天还开不走啊？丹丹，要不你先开我的，等你们修好了再还给我。就这个24款欧拉好猫，不选的万人迷配色，它这个造型我一直就很喜欢。新款的熏黑轮毂也很好看，走上车看看。我特别喜欢它这个 LED 美妆镜，在车上补个妆特别方便。这个吧台式的仪表盘也很好看。501公里续航也很够用，还有12分钟快充100公里。24款还标配了 V2L 对外放电，出去露营煮个咖啡做个饭也很方便。好，那媳妇儿我就先修车去了。你这闺蜜啊，真的是这个。那是，给我拖到我们家修理厂，我免费给你修。那个电机拆下来丢掉，我给你换成最新的啊。